就是说预售的 condo 是如何做贷款的，银行是如何做贷款的。OK， 主要呢今天讲的大部分指的是 resale condo， 今天我来介绍的呢是 pre-construction、pre-sale 这方面的东西。那么所以呢给大家印了一份这个叫 About Your House Understanding Your New Home Sale Contract。我们在工作实践中也发现了很多地产经纪在买卖二手房的时候非常驾轻就熟，因为他在考牌，地产经纪考牌的时候呢，学的基本上全是 resale， 1至6科基本上针对的都是 resale。对于 new home 如何卖，好像地产经纪考牌的考试里并不多涉及的。那么这就完全看每个地产经纪自己的经验和他所在公司他的老板这方面经验是不是多。那么 CMHC 呢也出了这份出版物，来告诉消费者说，如果你去买一个新房子，那么新房子的合同绝不是那7页 standard resale property 的合同，那么它的合同里面是比较复杂的，那么大致都有什么样的内容？它在这一份材料里面呢，给消费者解释了一下，你的新房合同里大致都包括哪些内容。他用非常plain 的 English 来讲这些内容，而不是用 legal 的一些语言来讲。所以呢，这个对这个消费者也好，对地产经纪也好是非常有用的一份。如果你想去卖新房，包括楼花 house、townhouse 等等，如果你想卖新房的话，可以这个阅读一下 Understanding Your New Home Sale Contract， 这是我给大家准备额外的材料。那么还有一份中文的呢，就是对应这份英文材料翻译的，是大同地产的 Linda 孙伟翻译的。Linda 是地产界里的一个学霸，他6科考试呢，5科打了100分，就是说他翻译的东西，我相信是非常有可信度的，大家作为参考，谢谢。还有一份黄纸，黄的单页的 flyer。Turn York， 一页是 Turn York， 另一页呢是 Alter。刚才来的时候呢，就跟扯淡的朋友聊了几句，差不多就是问什么销售的情况或者怎么样。很高兴发现这个 Alter 就是355 Church 这种楼基本上已经卖了95%，对吧？那么 Tradell 跟 BMO 之间是有一个很好的合作。那么我们特意拿来这个 flyer 呢，就是跟大家介绍一下，这是用实战来介绍一下。BMO 是如何做楼花按揭贷款的？这张纸呢，就是跟 Tradell 的2个楼盘，一个是举例子说啊，不止这2个 ，Turn York 跟 Alter。那么我们是跟他有 exclusive 的一个协议。那么利率是如何看客人的利率的？那么从这个 rate sheet 就可以看出，我们给买 Tradell 这2个楼花的客人有4次机会 update 利率。所以说，这张利率表上看到的不是最终利率，是最开始开不住的那个利率。那么还有一张蓝色的纸呢，是现在最 popular 的2个 site， 一个是 YG Condo， 一个是这个Wellston Park， 就是11号 Wellston， 也是跟我们有合作的。还有一份重要的文件是黄色的几页纸的，这个呢列出了 BMO 所有合作的 condo 的名字，大家可以看看材料有很多。基本上每一个材料的楼盘都会跟 BMO 有协议，除非极其 luxury expensive， 除非是极其，几乎都有。所以呢，大家可以依照这个呢，就可以有一个依据了，就是说哦 ，BMO 可以做这些楼盘，那么你们也可以去找 RBC 可能做另外一批楼盘，去 TD 找另外一批楼盘，那么你就知道了你们卖的楼花都是跟哪些银行合作。那么有一些不是在本地融资的建筑商呢，他也不需要做楼花按揭贷款，也不跟银行签任何合同，像这个 Concord 之类的，他们是可能不在任何银行的 list。好，那么我们今天介绍呢，从这个 Condominium Buyer Guide 这上面的第12页的一句话开始，就是说。那么消费者如果是他讲英文的话，他会去找这些材料去看。如果我买condo的话，我需要注意什么？那么在第12页的时候呢，大家可以看到左上角写的是，如果你买一个新condo reconstruction， 对于买家来讲，哪些对你是不利的？其中的第3个 bullet
第3点写的是 financial institutions may not give you a mortgage on a unregistered condominium。也就是说，你买一个 condo， 新 condo 的话，你买的时候它还是一块地，你买的是一个图纸。这种情况下，很多银行是不做贷款的。那么，既然这个 CMHC 跟消费者说，你买一个预售的楼花有这样的风险，那么可能就会影响大家的销售，对吗？如果你的客人也是读了这个文件的话，他会知道哦，我买楼花有可能拿不到贷款，我是不是要买2手房？可能会有这方面的考试。那么我们今天来讲的呢，今天呢讲的这些 topic 呢，就是从这句话开始，怎么给这些没有建好的，也就是没有 condo number 的那些 condo 做 mortgage。那么希望呢，今天的讲座呢，给大家就是一个概念，是银行是1是可以做的，2如果银行不做也是可以的，对吗？那么如果大家知道的更多，可能会告诉客人的更多，你的成功的机会会更大。首先我们看为什么是楼花按揭贷款？楼花按揭贷款不是 pre-approval， 不是预批，听好，不是预批。预批是什么？客人想知道自己的借款能力，找银行来批一个预批。这里边呢没有房屋合同，只有一个他想买这个房子的 budget。没有房屋合同的情况下，想知道自己的信用度如何，能借多少钱，这个叫 pre-approval。那么我们所谓的楼花不是这个。那么就像我们这上面写的这些介绍了 ，builder capped rate mortgage，this is a mortgage not a pre-approval， 不是预批，这是一个特殊的按揭贷款，批了就是批了，就是针对这个房子这个合同批了，这个叫楼花按揭贷款，没有对应的英文名字，你用我给你的英文单词去 builder capped rate mortgage 去 Google 也查不到。因为每个银行叫法不一样，如果你用中文去查，几乎都是我写的文章。所以说呢，这个楼花按揭贷款呢是一个针对某一个买卖做的一个贷款，它的特点呢就是说可以锁定一下利率，比如说今天我们可以做loan to value做到70%，可能过1年以后投资房可能做到65%。那么如果你今天批了70%，那就锁住了这个贷款政策。那么今天你申请了 Alter 的楼花按揭贷款，我们锁住了3.85%，意味着一直到他交收，我们不知道凯大是不是习惯得位，说即使得位，我们也会 cap 它的利率不会高于3.85%，因为我们跟他签有 exclusive 协议，所以呢会保护买凯大这个楼盘的人的利益，那么我们就 cap 住这个风险。那么现在我们看很多卖楼花的人说，哎，这个投资回报率能达到多少多少。实际上，它都是基于一种假设，基于的假设其中有一项就是说你能借到贷款，并且这个利率是稳定的。如果到那个时候借不到贷款，那cash close就是又有什么delay啊之类的，或者是一些不高兴的事情发生的话，实际上现在宣传的这些投资回报率都是不准的。所以说现在能够 mitigate the risk， 就是说能够降低的风险，都是在现在降低。用现在的能锁定的现有条件来去算，这样才是合理客观。所以呢，能够帮助客人规避一些交割方面的风险，利率方面的风险。交割方面的风险其实也很大。比如说有几栋楼，我们就还是举既然在材料，就只能举材料的例子，就是Ten York，可能在18年交房，那么它去年发售的，也就是13年。13年发售的话呢，有一些人是新移民，他是12年登陆的。那么如果12年登陆的新移民在13年买了材料的Ten York，18年交房，如果他一路都不做mortgage，到18年就没有新移民政策。我们就要看他的收入，基本上所有的银行都一样，过了5年landing的这个时间以后，全部都要看收入。但是我们跟材料签有 exclusive 协议，13年他买了Ten York。用新移民的身份批了按揭贷款，我们一直把新移民身份留到18年，
如果传量有给累到19年一直留65%。OK， 如果这个客人很好彩，在这边是个 professional 找到工作，那个时候呢，可以不用新移民，用他的收入可能就申请到80%，甚至75%等等，这都可以。但是至少我们已经给他锁住了新移民状态65%。这个就是做楼花按揭的贷款的好处，很明显，尤其是交收时间比较长。大家可以看像那个 Westin Condo， 还有Brighton 这些比较高的楼。那么早一点锁定风险，早一点安心。那么为什么要申请楼花按揭贷款？首先呢是建筑商的一个要求。我们举例，比如说材料卖了 ，Alter 卖了75%之后，他的后台呢就开始收集这个客人的那个 finance 的文件了。他要求呢，比如说他的建筑贷款也是在逼我们，那么他在申请建筑贷款的时候，我们的最低要求是说，你一定要卖掉75%的 unit， 怎么证明你卖掉了75%？你把你买卖合同给我 ，OK？ 然后这合同里边要求每一个卖掉的房子是100% finance。刚才Nicholas 给大家介绍了说，我们我们是 resident 签20%首付 ，non-resident 签35%首付，为什么不一样呢？在这一点上呢，我们真是觉得跟传达的合作是天衣无缝，是非常愉快的。为什么呢？很多 builder 跟 non-resident 签的时候，他也签20%，这个 non-resident 很难拿到 finance， 最好的情况你就拿到65%，对吧？现在的问题来了，我们假设不是传达，其他的一个 builder 跟客人在签 agreement 第一页说20%，然后呢又要求客人去拿 finance， 那么为什么他要求客人去拿这 finance 呢？他卖掉的每一个 unit 只有100% finance 的情况下，拿到银行才能拿到 construction loan， 不是你卖掉了，银行就一定借给你 construction loan 让你建房子，卖掉了至少拿到75%的卖掉的 unit， 而且每一个 unit 必须100% finance 的情况下才能拿到 construction loan， 这就是这个问题。刚才举那个例子说，如果是其他的 builder 跟 non-resident 签了20%，然后呢我们批了65%，这个 unit 是卖掉了，但是没有100% finance， 对吗？这 gap 是15%，这种情况下呢 builder 再去改合同，改到35%，或者让客人再提供15%他的存款 ，that's it， 这才算完事儿。否则的话呢，他如果不知道的话，他交到银行去申请 construction loan 的时候，银行一个一个看，把它拿出来说 OK， 你只完成了60%，我等你什么时候凑够那15%，我才 construction loan 才能给你，这样会耽误他的工期。所以材料在这方面是行家。他签合同的时候，已经把以前的一些不愉快的东西全部体现在他签合同时候的政策里。所以呢 ，builder 需要，客人也需要保护，这就是 why。什么时候呢？我个人的意见是，客人签了，合同在10天冷静期里是最好的。如果这个客人拿不到 finance， 可能是他就不太适合换。但是 builder 并不是这么要求的，是10天 call date 之后多长时间之内你提供就可以。所以说，大家自己掌握什么时候介绍客人来申请这个楼花按揭贷款。这个问题是 very sensitive， 实际上是跟每个地产经理自己的职业道德是直接相关的。据我了解的、看到的情况是，很多地产经理知道银行做这个东西，但是不告诉客人。尤其是在10天 call date， 这个不是少数。那么如何申请呢？这是跟申请2手房的按揭贷款是一模一样，就没有什么可说的。好，那我们就比较一下楼花按揭贷款跟2手房贷款有哪些不同。可能我说的比较快，如果大家有什么问题的话，可以记录下来，一起我们统一回答好了。好，2手房的resale 房子的时候，我们就看当下个人的财务状况。如果没有收入，看是不是新移民，看是不是外国人。那么批复的有效期呢是180天，也就是说，我们调一次信用记录报告，它如果没有 close， 在180天之内没有 close 的话，那么我们过了180天，我们再调一次信用记录报告，
这就是说所谓的批复有效期。那么利率的有效期就是90天。如果这个 condo 的物业是在500尺以下 ，BMO 是不会做 conventional mortgage 的。如果你硬要做，而且是这个是自住房，我们会送去 CMHC 买保险。我们认为我们自己商业银行认为的风险是这样的：低于500尺 unit， 它的 marketable 的情况就不是很好。一旦客人有 default， 我们拿到市场上卖，银行会卖很长时间。所以呢，原来是600尺，去年改成500尺，但是不能再低了。楼花呢，这是我们刚才讲的是20房，楼花有一点点不一样。你现在申请楼花按揭贷款，我看你现在的财务状况，到交收的时候看你交收的财务状况不能差于现在。如果是你用收入来申请，那么如果是用新移民状态申请，不涉及这个问题，锁住新移民就是锁住了。到那个时候不是了，那在我们这儿还是新移民，这个是比较牛的。好，那么批复有效期的问题，跟我们有协议的楼盘，刚才我说了，黄纸上那些 list 最长是36个月，再超1个月，我电脑系统都输不进去，我输37它都过不去，就 holding period。所以说，即使是 10 year， 我们也是36个月，所以材料非常理解我们，就看到36个月 ，OK， 再发也行。因为它需要48个月，所以我们做不了48个月，电脑过不去，没有设成超过36个月。如果没有协议的呢，它是这么写的，比如说现在有2栋楼盘，一个是11号West，一个是50号West。11号跟我们就有协议，批了就是批。等50号West我们也可以做，但是加一个条件 ，credit valid for 180 days。什么意思呢？就是这张信用记录报告只是180天有效。通常我们也不会过客人说，哎，过180天我调一次信用记录，过180天我调一次信用记录，完全没有必要，是客户出事前调一次，够了，对吧？之前调一次，之后调一次，这种 credit valid。利率的有效期是这样的，有协议的楼盘批复之后，利率锁定时间长达36个月。那么没有协议的，我们还是比较50号跟11号 West， 那么一个是锁住36个月，一个锁住24个月。那么对物业的要求呢，像我前一阵看的应该是，材料是不是 offer 也有低于500尺的？有 bedroom 对吗？409尺是最少的。有带 bedroom 的呢？都是带 bedroom。都是带 bedroom。OK， 我们没有看，我没有仔细看那个我们跟你们合同啊。就是说，如果是500尺以下、400尺以上带 bedroom。是 offer， 也可以做 conventional mortgage， 不用送去 CMHC， 因为一送去 CMHC 会 screen 掉很多客人，至少新移民就没办法去 CMHC。CMHC 是 default insurance 公司，它只接受有收入、首付不足的人，但是我们华人正好倒过来，有首付、收入不足。正好是人家不保的那一块儿，所以这个conventional mortgage对我们来说很重要。所以说呢，像 offer 基本上，如果你们应该有 studio 对吗？那个楼盘里。But APS rate is 1 bedroom. OK。agreement. 我今天我读过那 outer 的那个 agreement， 就是是所有的 studio 都是 one bedroom。对，只有从 one bedroom 开始。即使你是400尺，但是是 studio。我们跟材料的合同里面，所以说呢，大家做每一个楼盘的时候，应该打电话问一下哪些盘子是做。所以我这里写的很注意，有协议的楼盘，居住面积大于400尺且有卧室。OK，studio 真的不行了。好了，就是说大家怎么能获得这个信息呢？就是说这个楼盘到底跟哪个银行签，你还是要问楼盘的sales。通常呢，大的有经验的 reputation 比较好的这个建筑商呢，都会在发盘之前，在你们成为 VIP 之前，我们都已经跟他谈好，是这样，否则来不及了，歘一下就卖掉90%，来不及谈了。然后呢，地产经纪呢，你知道是哪个银行，再去找那个银行的人再问。
因为 sales office 并不会替我们去做一些工作，去看我们那个合同，也不是每一个 sales 都了解我们跟某一个地方某一个楼盘具体内容是什么。